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聊俄罗斯军人之间的这个歧视链，它是比较有意思的。据我了解啊，它位于歧视链顶端的是属于，就是安全局的这个部队，就 FSB。这些部队啊，它是比较有意思的什么呢？因为它一个装备好，一个地位高，一个有钱，它除了这个待遇薪水比较高之外，它还有很多捞外快的这个机会。比方说，你在莫斯科或者是其他圣彼得堡或者什么地方，咱们华人在那做生意嘛，不是要从银行里提一大笔钱嘛？那银行知道谁要去提现金，就把这电话打给那个安全局的人，就是那个安全部队的人呢，就把自己扮成土匪，半路上就把这个劫掉，完了继续回去大家分赃，就是这样的事儿已经发生了好多次了，我认识的人就发生过。后来呢，通过各方面的这个新闻啊、报道啊、小道消息也听了很多。这是位于歧视链最顶端的，下来呢就是那些一些近卫部队，就是俄罗斯不是有这样的近卫营、那样的近卫团嘛，有很多很多。莫斯科就有一支近卫部队，那个武器啊、坦克啊、各种装备、薪水都是相当相当高，可能也有那个捞外快的机会吧，咱们就不说了。那这些近卫部队，他们歧视哪些呢？他们就歧视一些地方部队，比方说是位于就是西伯利亚的，或者是位于什么东面的那些普通的那些军人，就是现在被送到乌克兰战场当炮灰的那些。那好一些的，你像那个他们都不当炮灰，别人攻下来，他们就光去审问啊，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事情就行了。你像那个近卫部队莫斯科的那个，他就从场上走走步啊。或者搞搞文艺演出啊，这就是他们该干的事情。打仗呢是属于其他的一些野战军了，这是属于歧视链的第三层。歧视链的第四层呢，就是乌东的那些民兵，就是所谓的国民警卫队，类似那样的，它各个地方都有。在国民警卫队内部也有歧视，这个国民警卫队啊，它就已经属于这个歧视链的最底端了。但是呢，也不是所有的国民警卫队的这个就是民兵的这个地位，比所有的正规部队都低，也不一定。你比方说是，那个就是同样是国民警卫队吧，那个乌敦的他的那些民兵的这个地位啊，就比就是车臣得高一些。车臣其实也不是那个正规部队，也是属于民兵了。车臣人就是现在在乌敦打仗的乌克兰打仗的这些车臣人，他们遇着那个乌敦的那些俄罗斯族的亲俄的那些民兵，同样大家都是民兵，他得让着点人家。但是呢，从西伯利亚来的这些布里亚特人，就是蒙古族的另外一个部落吧，他是属于在苏联的那个地方，他有一个布里亚特共和国，有30多万人。他们呢是不是民兵？他是那个俄罗斯的正规军。比方说第60吉步旅啊等等的，他们来了之后，虽然他们是正规军，但是他们的地位呢还不如车臣这个民兵高。车臣民兵呢还经常欺负他们。前不久在科尔孙两家就打起来了嘛，这布里亚特人抢这些东西，结果呢被车臣人给截胡了，截胡了不说，还用机枪扫他们。所以是后来当然那个安全部队就是指的是就是 FSB 的那个过去做了一些调和。双方各打30大板，可能就把这事给平了。这所以呢，就是位于歧视链最底端的，就是咱们长了一张亚洲面孔的那个布里亚特人。而你像车臣啊等等的，人家们都是属于欧洲或者高加索的，人家地位要稍微高一些。虽然人家是民兵，民兵里都是最底层，但是呢，他比正规军的布里亚特人要高一些。这就是在俄罗斯军人里头的歧视链。那个我们大概的稍微把它总结一下，最高的呢。就是属于FSB，就是俄罗斯国家安全局的那个安全部队。再下来呢，就是一些近卫部队。再往下呢，就是一些正规军，比方说是各种特种部队啊、空降旅啊，或者是编了号的那些布里亚特的那些，就是所谓的什么第61摩步旅啊、摩步营啊等等乱七八糟这些吧。再往下呢，就是一些民兵，就是包括车臣人啊或者乌敦啊等等的，又叫国民警卫队。但是有的民兵呢，他比有的那个正规军地位还高一些。你比方说是车臣，他虽然不如乌敦的那个民兵地位高，乌敦民兵歧视车臣人，但车臣人呢，他会歧视布里亚特人。虽然布里亚特人呢，他是正规军，但是他属于最底端的。好，
关于俄罗斯军队当中的这种歧视链啊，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吧，谢谢朋友们，再见，拜拜。